核心社区在发展协会团队的经营下，近年来发展显著，而社区更是不断办理多元的课程活动，希望带给民众丰富的体验。但许多设备上的老旧及欠缺，也是让社区办理活动相当困扰，所以特别澄清先院蔡孟娥。感谢孟娥议员吼，甲咱到支持啦，吼咱的社区吼，以后吼要来做一挂妈妈教室吼，啊一挂住家的一挂课程的运作啦，啊所以议员有给咱十只的白地刀啊，啊，佮另外就是有一个水冷扇呐，啊，佮着咱的电脑的设备吼，因为以往拢总是总干事甲我吼来家己提供啦，啊，因为一寡资料呐，我都用过咱省的这个经费来做的电脑资料，啊，介也要传承应该会当真好势，啊，非常感谢议员。得知核心社区办理课程活动有设备上的需求后，有感于发展协会将理事长对社区的用心付出，先院蔡孟娥也开立建议款，准备协助社区添购换新设备。核心社区咱的江松志理事长非常的用心哈，一步一步甲咱整个社区，咱需要用的设备慢慢来改善。咱今日特别来遮来甲看伊的需要，啊，咱买。要求县政府，啊，咱已经建议款已经开去县政府啊，这个建议款嘛，爱请县政府进来给咱做实施，因为已经年底啊，吼，啊，让咱的时段会当有真正好的设备。先院蔡孟娥特别感谢核心社区发展协会江松志理事长带领团队经营社区的用心，为地方民众长者提供完善的服务。会使讲社区是时段一天当中生活上久的所在，所以伫遮孟娥要感谢着咱江松志理事长的团队对着社区的用心，咱的时段愿意来社区共同来遮做活动哦嘿，啊人讲身体健康是上重要的，孟娥要拜托遮时段，甲身体顾好。议长何胜峰肯定蔡议员对核心社区的关心与协助，相信透过设备的充实之下，日后社区办理课程活动都能够更加的方便舒适，造福地方民众。记者卢凯珠山采访报道。